那货在哪了哟？老了，浇水了完了，这对吗？今天我办的，放花这不？乐乐，哥哥，你回来了。那你说想带什么好吃？哥哥，你就带这些回来呀？那你还想我带什么回来啊？你不带。人巧鬼大的，老爸老妈呢？爸爸，在厨房做饭，妈妈跟奶奶去田干活了。妈呀，这给对，老婆，快抢！老爸，这么大块肉你买的？是啊，我自掏腰包的。你妈那么辛苦，是吧，老婆？你还有多少私房钱呢？没有了，我省到洗顿茶钱来了。我说能跟检讨对了。哎，我那里讲，奶奶，哥哥有哪按几对？哥哥不能按几对，哥哥不敢样的。带那么多好吃的，都读不上研究。好了，我哥就跟你买什么好吃的。爸爸，这是哥哥跟我买的，你可别打什么坏主意。